什么多少钱？干什么了？你不知道啊？不知道。爸爸今天过生日呢，嗯，你去看看，看看爸爸做什么了。爸爸干什么了？炒个鸡块儿，鸡肉，那个是什么啊？饺子。饺子。这个是用油炸的那个饺子，叫煎饺子，里边是豆跟糖，知道吧？等一下，你稍长点，你看看。你手拿着吃就可以了，手拿着吃。等一下，洗洗手，拿个。